王石管他谁是谁，今日方知我是我，凭你这破铜烂铁也想只手拦我？群妖又起，大圣重归，打遍三界棍无双，再战此界又何妨？老孙我向来自诩铜皮铁骨，不想今日成了真，七十二般变化，可有机械这一变？想过去三五步行遍天下，一转眼竟已是沧海桑田。睡得太久，容易忘了自己是谁。哼，这年间魑魅魍魉换了个样，牛鬼蛇神竟也成了霸王。莫怕，我是来问路的，来问问那上天的路。且待我砸碎你这新皮囊，看看下面是人是妖。这随手抄的铁棍用着倒也顺手，休提什么斗战名号，自此以后只称我为齐天大圣。铮铮铁骨，金刚不坏之身，破天遁地，大显神通，威力不减当年。齐天大圣到此一游，何处不平？大圣在此。和你的老祖宗相比，你倒长了不少本事。你这厮装上个铁心脏，竟真成了铁石心肠，悔得钢铁躯，悔不得天地心。躯壳重塑，本心不移，如今这副躯壳桃子吃起来都没滋味，适应适应关节会生锈的日子，飞起来就想装神仙，给我下来。不急，等你准备好我再出手，让这方天地再次记住我的名头。弃恶从善，不错不错，生来无牵挂，又有何可怕？不必多问，只管说那妖魔在哪儿，怎可任由妖邪当道，遍地不寻，花果山。前路晦暗，带我探探一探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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